第11个月继续执行计划，每一个人都推荐一位新人由 13,200PV 进场，每个老人消费 3,300PV， 你的总营业额超过840万，超过了500万 OV， 而且1、2、3、4、5、6、7条总监腿，你的位阶已经超过资深董事了，你的收入也将突破50万，高达547,008元，这样的收入你还满意吗？第12个月继续的执行计划，每一个人推荐一位新人 13,200PV 进场，每个老人做 3,300PV 的消费，这样子呢，我们就不需要让一些领导人总监要买货跟囤货来执行真正的人事电网的一种策略，总营业额超过1680万 PV 以上，也就超过了750万 OV， 达到1、2、3、4、5、6、7、8条腿的执行董事位阶，恭喜你，那你的收入呢也突破了100万。经过一年努力有这样的收入，我认为是相当值得的。可是有人会说，真的那么容易吗？好，那如果我们把这样的收入折半呢？50万，再折半呢？一年努力25万呢？这样的收入总比我们在一个职场当中，不管你执行了10年、20年，认认真真的工作，你的薪水永远不太有机会超过10万了，是吗？所以这是一套非常有效的计划，请你要跟紧我们。